好，现在要来很快的介绍这一台梅利塔，1950年代东德所制造的4则运算计算器。首先，我们来了解一下这计算器的结构哈。这边叫输入栏，这边叫结果栏，这边叫做计次栏。往前转拉出来哈，往前转是算加法，往后转算减法。我们来示范一下哦。好，我们先来算，来输入哈，25。比较先进的机器这里会直接看到你的拨杆，比如说这样拨25，往前转啊，往前转就是把数字给输入下去。好 ，OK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25加个35，25加35，答案很快就出来哦，60。好，来60再加45好了，看45嘛哈，啊就是105。好，所以说我们加法我们可以来算很多哈，1、2、3、4啊，随便了哈，随便调。好，你可以用手机稍微按一下12353222346加105，答案会是这个。好，所以意思就是说往前转就是把你所输入的数字怎么样放到下面来。好，归零。那另一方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减法，就等一下再修理哈。减法，比如说这里有一个数字，那我们要减随便一个数字哈，48。好，这什么尾数51减48，往后转啊就03。所以同样的，你也可以再减这个数字12353222403，减掉多少53248，减法哦，往后转就是减。好，你可以自己用手机、计算机按看看是不是这样。所以加法、减法都给你教了。好，再来，这叫做归零哦。这一台的归零我非常喜欢，很漂亮。它在归零的时候很流利、很清脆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乘法哈，一样有25是我最喜欢用的数字，因为大家比较容易去心算它。25来，这里有一个计数器哦，现在要用到计数器了。它的算法就是算你加几次或减几次，所以乘法的话就是某数连续相加的和，就是乘积哈。25乘以加1次叫做25，来加2次嘞，50， 3次，4次，好，所以说25乘以4就是100，25相加4次就是100，这两句话是一模一样的。好。那我会问说25可不可以乘以多一点的数字，比如说25，我们来算看看。这里换位器就用得到了哈，换位器。好，来换位器。好，那我们转25次也可以做一样的效果啦。可是呢，我们可以直接算它的10位数，再去动它的个位数，所以2525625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好，那所以我们可不可以算更难的数字？比如说，我喜欢这个归零，1234乘以2345，好，我就是随机发想，随便念的哈。1234，假设了哈，1234乘以2345，来，手机拿出来。好，我们现在先从2345，是不是？我刚刚是这样讲的。好，来，1234乘以2000次。就是这个数字，2000次哦。你记不记得乘法在直式的时候，我们是把下面那个数字，就是乘数，好，一个一个来算，好，把它当成个位数来乘，所以2000先乘下去，好，再来，这就是1234相加了2300次时候的事情，答案是这样。1234相加了2340次的时候，答案会是这样。好，1234乘以2345，答案会是289
3730，不相信你可以用计算机自己按看看。好，所以说这就是建构式数学。我认为一个科学家呢，应该学习的是建构式数学，但是建构式数学呢，在生活的应用上可能比较慢，所以我们用99乘法。但是你要了解数学的原理，应该是我认为是要用建构式数学。好，我们来看除法哈。除法你要搞清楚，除法的意思其实就是某数减另外一个数可以减几次，然后还会余多少。那如果是整除就不会余啦。比如说9除以3就是9减3，请问可以减几次？余多少？那这答案就是3次余0嘛。那如果10除以3呢？10除以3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10可以减3，减几次，然后余多少？答案是3次余1。好，来这一台很好的就是说它数字可以直接从这里输入10哈减3，10减3是这样做哦。来啊，记得来看这里本来是黑色对不对？变成红色。它现在计数器换算的是你减几次，刚刚黑色的时候是加几次，现在它是算你减几次哦。好，来10减3，减1次叫做7，减2次叫做4，减3次叫做1。好，减4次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现有一个铃声？它告诉你不够了，这不是你要的答案，请你卷回来，会再掉1次，这就是正确答案。所以10除以3的答案应该是3次余1，就是说10减3可以减3次余1，答案是3。好，这就是10除以3。那你说我想算小数点下面呢？好，来小数点下面哈，这有一个借位的概念，那现在就要用到这个换位器，还要用到这个小指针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好，在7跟8之间我点一个，这个叫小数点。7跟8之间我也点一个，这叫小数点。所以我等一下要把10写在这里。10这个意思是10.00000000。我10除以3，我可以视成10.000000减3。那我们来看答案哈，答案是什么？10减3减1次，减2次，减3次。减4次不行，叮一声，请你还它。好，再来换位，1、2、3。所以我几乎都听铃声而已，我根本不管它。我只要听到铃声，我就往回转。这样一直做下去，你会得到3.33333次。余0.000001，好，这就是10除以3做小数点之后的做法。我们来算一题，最后一题哈，时间不够哦，做一题。1除以7。现在我们要来示范哈，示范什么呢？1除以7，1除以7这一题我最常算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一台怎么算1除以7。好，来1要设定在这里1，这个我刚刚讲.00000000，直视的时候就是有借位的概念，所以1.0000要来减7，我们看可以减几次哈？1次都不够，它叮了，请还它，开始借位，小数点下第一位，我们把它当成10来看。你听我讲的，你再搭配直视的数学算法，你就懂了。好，再看一个。好，算到这里，我们把它当成是60哈，60来算。其实它是小数点下，但是因为我们借位，所以我们把它当成60来看60。铃声就是告诉你不够，请还它。所以1除以7的结果就是可以减几次
答案就是0.1428571次，然后还余0.0000003。好，我刚刚讲过除法就是某数减另外一个数字，可以减几次？答案是次数哦。这个就是计数器嘛，看你算几次了嘛，然后余多少 ？OK， 所以这就是这一台梅利塔4则运算计算器的使用介绍。